还没回家吗，将军？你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啊！你你别看我，我好不容易忍住了，你再看我又要哭。 拿我看一下，哪只？染着。啊！ 好点了吗？好多，真的都不知道该怎么说你了。 还疼吗？干嘛要这么看着我？所以你的意思就是，万山利用自己的职权，对唐鑫进行了性侵犯，犯罪地点就是万山办公室那间带着密码锁的休息间。嗯。唐鑫给你的证据和你拍的视频呢？ 在我手机里都让小混混抢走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好好在家里边休息。公司那边我去帮你请假。还有，万山唐鑫的事情，你不能再插手了。那怎么行啊？那怎么不行？你一个连自己都照顾不好的人，还想管这么危险的事情？谁说我自己照顾不好自己了？那个小混混他也受伤了。将军，你是真傻还是假傻？ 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哪个混混还在街上去抢钱？那混混很明显就是万山派过来针对你的。你现在和唐鑫的一举一动应该都在万山的监视当中。你如果再去接近唐鑫，只会让自己更加危险。不是，那也不能放任这件事情不管不顾吧？那也轮不着你来管。那我也用不着你管，我自己会把证据找回来。将军，这么晚了，你别出去了。 自己在家里边待着，手机我帮你找，行了吧？你听见没？没听见。你，老大，我仔细查过了，在万兴只有这几个人有资格竞争 CEO。曹东在万兴待了三十年，资历最长。他年纪太大了，不管是精力还是体力，都很难胜任现在激烈的市场竞争。那些股东不会选他的。 陈海，万兴董事之一。从资历和目前的威望而言，除了万山，他的胜算最大。我之前和他也有过接触，他也算是老谋深算，但是，他太容易见风使舵。如果没有绝对的胜算，他是不会出手的。所以，综合考虑，洛生，万兴最年轻的副总，主管经济部，和万山一样，是个风云人物。 不过难就难在他是半山一手栽培出来的，不一定愿意站出来。只要他有野心，我就可以成为他最好的驯兽师。帮我约个时间和地点，我要跟他见面、嗯。好的，老白。哎，对了，老大，这是你让我帮你找的手机，这都支离破碎的了，还能用吗？ 你去给我买台最新款的手机，下班之前交给我。好。喂，喂，我要你帮我修复一台手机的数据。 就是你昨天定位的那台，好。